接下来我们要讲的工具是钢笔。我们通常在画一个图案，或者是描绘一个图形的时候，我们会用钢笔来做这个动作。好，那钢笔呢，就在同学可以看一下左边，好，钢笔就是这个一个钢笔形状，它就是一个钢笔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点下来之后呢，它会有4个不同的工具，一个是钢笔工具，一个是钢笔夹。这个东西，这个就是在我们画好的线段当中再去增加描点，然后这个好删除，就是在我们画好的线段之中去减掉我们不想要的多余的描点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描点工具。好，那我现在来解释一下这些工具的使用方法。